老板你好，能不能在你这吃一个烧鸟自助啊？什么叫自助？就是你开个一口价，这所有的串都随便我吃，吃到我饱为止。你看你要吃点什么呢？我不挑食啊，我什么都吃啊。就是你开一口价，然后随便我吃，就像自助餐一样。那行吗？可以啊，哎呀，老板特别爽快，你觉得多少钱合适呢？我先跟你透露一点，我比正常人稍微能吃那么一点点。真的吗？啊，对，一点点。那就300块钱嘛。300块钱确定吗？确定。我可能300块钱打不住。你尽量吃嘛，300块钱一口价。好嘞，300块钱不能反悔啊。啊，不会反悔。那我可要开始了啊。开始吧。兄弟们，300块钱烧鸟自助，我已经提前付钱了，知道我什么意思了吧？哎呦，这里面都是我喜欢吃的啊，随便拿吧，咱也不数了啊。这个也来点。菠萝培根也来点啊，肥肠我也喜欢吃啊，节奏也不用太快啊，先来这么多吧。你算下多少钱，我看看我有没有回本。一共335。335。对，老板这里已经超了35了，没事吧？没事，只要你能吃得完。我肯定是不够的。哦，不够再加嘛。开烤了啊，这全都是我的，有点小震撼呀。有没有人问了价格之后就走了？有呀，有是吧？很普遍是吧？是的，很正常，因为本身这个就比烧烤的价格贵一点啊，贵了不止一点，不止一点点，对吧？兄弟们，这个烧鸟的价格确实贵了那么点啊，但是架不住好吃啊。全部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也太精致、太漂亮了吧！美食嘛，它的外观好看也是一个加分项，看着心情就好啊。不错。里面的菠萝块很大，水分很足。老板，最近天天300块炫小吃摊，这么豪横呢？哎呀，那不是因为我薅了个羊毛吗？你看，2000多呢，在哪整的？就在我评论区这个官方新出的美食津贴，国庆新上线的，每份都是204元，只要抢到资格，直接微信到账，不用拉人助力。我最近这几顿好吃的都是用这个津贴买单的。咋抢的呀？快教教我。来，就点我评论区链接，然后点这。哇，这是中了吗？对呀，你赶紧提前试试，很快的，因为这个是新上的活动，目前抢到的概率很高。我把链接要来放评论区置顶了，大家也都快去试试吧。真到账了，好快呀！彩椒牛肉粒，我最爱的烧鸟烤串之一啊。这个肥肠的油摘得特别干净，烤的也很透啊，吃起来就是完全酥脆的感觉了。我喜欢烧鸟的另一个原因就是它不怎么辣，虽然上面都撒了很多辣椒啊，但都是那种香而不辣的感觉。上次咱们吃烧鸟的记录是1000块钱，今天争取打破这个记录啊！吃1000，老板就亏700，想想就刺激啊！目前3分饱，3分饱，3分饱，有这么能吃吗？我要继续吃了。好，你拿吧。我看老板犹豫了半秒钟啊！我现在拿就是纯的是请我吃的了，对，是这个意思啊？是这个意思。那我不客气了，不要客气，我脸皮厚，是吧？咱们这一次啊，这个已经用不到了，咱们直接连盘子端出来啊！这个是牛舌，相当硬的菜啊，大肠也全部来吧，来吧，肉食动物嘛，吃肉是少不了的啊！老板，我这样拿没事吧？可以，可以是吧？对，我看你都不说话了，这个咱们就不拿完了啊，给老板留一点啊，回头都没得卖了，来吧。素菜也来点啊，口蘑虾滑、青椒虾滑，荤素搭配啊！老板，就真的这么拿没事吧？这都请我吃，没事，没事是吧？对，如果不行可以说一声。没事，说好的300块钱管住。我看老板的眼神，我都已经有点怕了。没事，只管吃。你要不算一下这里多少钱？我看你究竟今天亏多少钱？行，我来给你算一下。老板可以适当的笑一下。一共701。701加上刚刚的335，那就是1036。对。真的有点过分啊！你帮我烤吧。没事，说好了300块钱管饱。好嘞。今天不会白干了吧？白干又能怎么样呢？真的白干了。来，烤吧。又来了，这免费的就是香啊！我现在真的是有点害怕呀。你说咱们等下能安全离开吗？不管了，先吃吧。牛舌烤得太漂亮了，一看就是焦香的感觉呀，完美啊！人家还打算补钱吗？补啥钱呀？说好的300，都付过了呀。老板亏了700多呢，没事吧？你今天没穿拖鞋吧？没有啊，怎么了？穿拖鞋我怕你等下跑得慢。继续，你真的挺能吃的。有没有人在你摊位上吃那么多过？目前没有。目前没有，打破记录了。对，如果说我还没吃饱呢，那你继续拿，你看想吃什么继续拿。继续拿。你这是亏麻了吗？说好了300块钱让你吃饱的。那我要继续吃了。去吧。
你这给我整不会了。其实我吃饱了，我给你吹牛的。但是咱们刚刚吃这么多，让你亏了700多，也挺过分的。没事没事没事是吧？对，没事我就走了啊。这可以啊，不会来追我啊？不会，再见，真走了。不会。